朱迅，你知道吗？这个2005年啊，对于我们澜沧县来说，是民族文化发展中最重要的一年。为什么这么讲？这个无论是年初的中央电视台《魅力12》芦笙恋歌的播出，还是年末中央电视台《星光大道拉祜山乡行》的演出，都让更多的人了解了拉祜，认识了拉祜。而这一切呢，都与澜沧县九井乡老达堡这一个拉祜山寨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在这里呢，我还同时要非常的感谢中央电视台《民歌中国》。因为民歌中国栏目组呢，为我们宣传拉祜文化做了很多的节目。的确是，去年民歌中国栏目组下了很大的力气，做了2个拉祜的专辑。我相信拉祜族的朋友们一定在这里当地看到了。但是我一直有一个小小的遗憾，虽然这个节目反响很好，我一直有一个小小的遗憾，那就是我觉得原汁原味、原生态的民歌最好的倾听方式，应该是在群山绿水之间，是在他们自己的土地上。但今天我想真的是夙愿得偿了，我们要请出的就是老达堡为我们带来这个原生态的民歌。对，有请老达堡的雅儿艺术团为我们带来无伴奏合唱。有请各位，有请。Hallelujah.